大家好，今天由我来给大家介绍一下手持的安装及使用方法。我先介绍一下手持的一些相关的附件。这个是送丝机，这个是一些小的附件，这个是筒嘴配件盒。我们可以根据不同的焊接要求来选择不同的筒嘴。这个是保护镜片，它属于耗材，如果出现损坏，我们可以直接更换掉。这个是送丝轮，每台设备配4个送丝轮，2个为一套，分别对应 0.8-1.0、1.2-1.6 的焊丝，其中有一套已经安装在送丝机里面。这个是防护眼镜，建议大家在焊接工作时佩戴好。这个是我们更换喷嘴使用的扳手。这4个是送丝嘴，分别对应直径 0.8、1.0、1.2、1.6 毫米的焊丝，其中 1.0 的我们已经安装好。这个是数据线，我们可以用它来读取激光器的信息，用来排固。这是一条焊接地线，俗称地线夹，它并不是真正的接地端，主要用来夹焊接件，形成焊接回路。下面给大家展示一下如何安装焊丝。把焊丝穿到送丝轮里，根据焊丝的直径安装同种规格的送丝轮，并且把焊丝卡到送丝轮的卡槽里。先松开螺丝，把焊枪上带的送丝嘴的另一端安装到送丝机上。注意安装位置不要太靠近送丝轮，以免影响送丝。送丝机左边是信号线，右边是电源线。左边插上我们的信号线，右边是电源线。插头插到机柜背面的插座上，把机柜后面拉出来的气管插到氮气减压阀上面。把机柜后面的电源线接到断路器上，当激光器功率为3000瓦时，要求电压380伏；当激光器功率为2000瓦及以下时，要求电压220伏，额定电流大于20安。打开机器前盖，左边是激光器，右边是冷水机。我们需要打开冷水机的加水口，往里面注水。冷水机用水应采用蒸馏水或去离子水，禁止使用矿泉水，建议使用蒸馏水。每月更换一次。观察水位，当手油线走到绿色部分时，停止加水。这个是排污阀，更换冷却水时可以把水从这里排出。把蓝色地线接到接地夹上，拧上螺母，用扳手拧紧。先把送丝嘴拧下来，调整出丝。打开送丝机，一般工作速度默认60。下一步按住手动出丝，送丝机开始运转，等待出丝。送丝机初次运转时，要观察送丝是否正常，如果不正常，要及时停止，检查是否安装正确。焊丝超出枪头以后，就可以停止送丝了。根据焊丝的直径选择同规格的送丝嘴进行安装。
调整送丝的位置。这样所有的附件已经安装完成。工作开始前，先打开气罐，减压阀压力表调到 0.2 到 0.3 即可。下面就可以开机了。首先打开总开关，我们来看设备正面，左边是显示屏，显示参数，右边是急停，顺时针拧开，开启。上面我们来看一下焊接系统的操作和设置。扫描速度范围为200到400毫米每秒，扫描宽度范围为0到6毫米，峰值功率必须小于或等于参数页上的激光功率，占空比的范围为0到100，通常不需要更改。脉冲频率的范围建议5到5000赫兹，默认值为1000，通常不需要更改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参数如何设置。打开工艺页面，此页面包含调试的工艺参数，点击数字就可以进行修改。修改完成后点击 OK， 然后点击保存即可。我们可以根据常用的产品设置几种不同的参数，分别保存在工艺2、工艺3这些位置。使用时打开对应的工艺，点击导入即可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设置页面，密码是123456。此页面出厂前已经设置好，一般不需要再次设置。最下面我们可以调整语言，我们的系统支持多国语言显示。我们有可能需要调整的参数是激光中心偏移，如果红光指示不在焊丝的中心时，就需要调整偏移位置，让红光指示在焊丝的中心，范围是-3到3毫米，减小向左移动，增大向右移动。调整好点击保存即可。当我们想进行鱼鳞焊时，需要把点焊类型改为鱼鳞，此时点焊持续时间和点焊间隔时间起作用，一般用默认值即可。监测页面一般显示各种检测信号的状态以及设备信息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焊枪。焊枪的把手这里有一个启动按钮，当我们按下去就会发射激光。下面我们来固定好地线夹，来让它形成一个回路，就可以开始工作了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内角焊，放好所需要焊接的工件，将红光对准焊缝，将焊枪靠到空件，按下启动按钮开始焊接。焊接的过程中，尽量保持焊枪平稳匀速移动。使用送丝焊接时，焊丝会推动焊枪向后移动。下面来给大家展示一下平角焊，在焊接时一定要注意，焊枪要和工件保持45度角。一定不要垂直放置焊枪。下面给大家展示一下外角焊接。最后是圆角焊接。